就算生活还有什么能会让你难过，别怕。差两个字，差两个字。就算生活还有什么会让你难过，别怕，让我留在你身边，都陪你度过。对，好，诱人还有折中，挑选提醒，哪有这么多提醒？来，这里有这一些提醒，你们拿手的了哦，你来挑选好了。我们选电影主题曲，好的。电影主题曲，他们的歌叫做《让我留在你身边》。你们如果觉得他们不会，就压重注；如果觉得太可怕，这两个怪物可能是会的，我们就压少少，好不好？他们很危险哦。猜对了就从他们身上拿星球，如果没有答对，就被他们咬走星球。请下注，最多能够压十颗，一到十颗。啊，这首歌也是今年金马奖那个广众有表演，压几颗？压几颗？三颗啊！哦，蛮保守的哦，保守，怎么那么保守啊？十颗！哇，看他们没有，看他们很没有，哎，他们看起来很迷惘。OK， 请出题。太多难辨真伪，太多纷扰是非，在你身边是谁？最渺小的我，可以跟着唱哦，要稳。时间向前走，可以唱。一定只有路口，没有尽头，纷纷扰扰这个世界。糟糕，会。所有的了解，只要让我留在你身边。最渺小的我，有大大的梦。就算生活还有什么能让你难过，别怕，让我留在你身边。他才唱两句，陪你度过，好像蛮稳的哦。有答对吗？来，猜一点，你再确定一次，好，差可能差几个字。从前面开始接。就算生活还有什么能会让你难过，别怕。差两个字，差两个字。就算生活还有什么会让你难过，别怕，让我留在你身边，都陪你度过。来，他这一句不对，越唱越虚。好，请看正解。来，如果生活，如果生活，能让你说能让啊？没有，如果就算哦就差那两个字。哎呦，恭喜恭喜！好，来几分？一分，你看吗？这怎么给一分？一分十分，完全没有策略。一分一分十分三分，好的，请回。漂亮，咬得漂亮。